大家好，我是小月。动感单车买回来三天了，这几天大伟每天晚上都骑半个多小时，坚持的还不错。今天骑的是哪儿啊？雁西湖。我刚才试了一下四海镇，那个坡度太大了，蹬不动。看看电视软件是不是骑起来比较有感觉？实景啊，就是那个雁西湖的实景。出汗了吗？你看啊，哎，有点效果，骑到一半了。我跟果果看电视，我也看，你也看电视，这么久才一半。等会儿，等会儿你量量现在是多少斤，然后看一个月以后能减几斤。我其实不在乎体重，主要是肚子下来就行。大伟这一身装扮还挺专业的，这原来去健身房的时候买了一套速干衣，把肌肉练出来最好。我还买了这个呢，哑铃。大伟这两天又新买了一套配合练肌肉的。哎，那大个的放哪儿了？大个的拆了。好，大伟骑到终点了，看看效果。有汗吗？哇，这大汗淋漓的效果不错。给我拿毛巾快点。你不会自己拿一下啊？就在晾衣杆上呢、哎、你这锻个炼我还得伺候你。你也来练练。好多网友说你的腿也特粗特胖。你先骑吧，你先练，等会儿量量体重，看看你刚开始减肥的时候是多重。我估计现在应该有160吧，走去量量。上秤看看。多沉？啊？哇塞，166斤！哇塞！穿着鞋呢。我的体重从来没有超过160斤、啊。你现在是历史新高，最胖的阶段。我以为160呢。哇，165。Oh my god！ 我的天哪，怪不得看起来肚子这么鼓。得加强锻炼了。我给自己定的计划目标是准备3个月内，恢复到我当时拍婚纱照的那个体重，138斤。小月，你对我有信心吗？我感觉你这个目标有点大呀。我感觉不行。吃的话呢，还是该怎么吃怎么吃，就是晚上少吃点就可以了，中午是吃饱吃好。因为我这个人不喜欢说是靠节食来减肥，那我感觉生活太压抑了，太难受了，这是我的减肥理念。我记得原来我跟小月拍婚纱照的时候，为了达到一个特别好的那个形体状态，是吧？想拍出来好看一点，帅一点。哎呀，那个时候是发了疯的练，就是早晨跑步，晚上吃完饭继续出去跑步去，然后回来还是这种哑铃，就这样练。哎呀，怎么说呢，3个月内还真从150多，我那个时候没有这么胖，是吧？157、8斤，157、8斤减到138，那个时候毅力特别强大。现在主要是儿子有了，媳妇有了，好像动力不是特别强大。现在是动力的来源，就是来源于广大网友粉丝嘛，你们监督我，就像你们前段时间我要买这个动感单车，你们都说我绝对是2-3天就成了一副架子了。现在我要发奋的要好好练练，争取不让它成为一副架子。小月，你也要练起来，知道吧？我还没你这么胖的明显，我还不太着急。目前是果果喜欢练，我喜欢练，就我们俩喜欢练，你还没有上瘾吗？有你们俩骑就够了，他就不浪费摆这儿。那就是网友们，就是咱们拭目以待。3个月之后，一个特别有型的那个大伟就诞生了。看看我能不能练出几块腹肌。我的臂力呢，胸肌呢，不是那个齐天臂嘛，就是靠这个，就是这个。现在刚开始练齐天臂，加的重量不是很大。每天坚持，希望有点效果。大伟，这是全方位的练呀，这姿势是练大腿啊，还是练臀呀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就从网上看的，看别人都这样练。大伟现在改成每天晚上洗澡了，因为每一次练完就一身臭汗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拜拜。拜拜。